外口人在讲吼，会做铁工的啊，我未过七十岁啦。但是啊，爸爸，我即马吼，真的无想要死呢。忙着今天，忙着明天，忙着有一天。有时自在，有时自怜，自信到自卑。努力向上，拼命向前，却都会怨天。一边实现，一边幻灭，老了少年。这是老爸的事，别人看不懂意思，是给儿子的事，怕我也那样子。这是老爸的事，花了他整整一辈子，写在风中的诗。风一吹就消失。